为政第二。为政第二。子曰。子曰。为政以德。为政以德。譬如北辰。譬如北辰。举其所而众星拱之。举其所而众星拱之。子曰。子曰。是三百。是三百。一言以蔽之。一言以蔽之。曰四无邪。曰四无邪。子曰。子曰。导之以政。导之以政。齐之以刑。齐之以刑。明勉而无耻。明勉而无耻。导之以德。导之以德。齐之以礼。齐之以礼。有耻且歌。有耻且歌。子曰。子曰。五十有五而志于学。五十有五而志于学。三十而立。三十而立。四十而不惑。四十而不惑。五十而知天命。五十而知天命。六十而顺。六十而顺。七十而从心所欲不逾矩。七十而从心所欲不逾矩。孟懿子问孝。孟懿子问孝。子曰。子曰：无为，无为。樊迟欲，樊迟欲。子告之曰：子告之曰。孟孙问孝于我，孟孙问孝于我。我对曰，我对曰。无为，无为。樊迟曰，樊迟曰。可谓也，可谓也。生世之以礼，生世之以礼。死葬之以礼，死葬之以礼。祭之以礼，祭之以礼。孟武伯问孝，孟武伯问孝。子曰，子曰。父母为其疾之忧，父母为其疾。有事弟子夫妻劳，有事弟子夫妻劳。有酒肆先生传，有酒肆先生传。曾氏以为孝乎，曾氏以为孝乎。子曰，子曰。吾与回焉终日，吾与回焉终日。退而省其思，一足以发，一足以发。回也不逾，回也不逾。子曰，子曰。视其所以，视其所以。观其所由，观其所由。察其所安，察其所安。人言搜哉，人言搜哉，人言搜哉。子曰，子曰。温故而知新，温故而知新。何以为是矣？
不欺，君子不欺，子贡问君子，子贡问君子，子曰，子曰，先行，先行，其言而后从之，其言而后从之，子曰，子曰，君子周而不避，君子周而不避，小人避而不周，小人避而不周，子曰，子曰，学而不思则罔，学而不思则罔，思而不学则殆，思而不学则殆，子曰，子曰，风乎异端，风乎异端，四海也已，四海也已，子曰，子曰，有诲鲁之之乎，有诲鲁之之乎，知之为知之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，学甘露，子张学甘露，子曰，子曰，多闻缺仪，多闻缺仪，慎言其语，慎言其语，则寡尤，则寡尤，多见却殆，多见却殆，慎行其语，慎行其语，则寡悔，则寡悔，言寡尤，言寡尤，心寡悔，心寡悔，路在其中矣，路在其中矣，哀公问怨，哀公问怨，何为则民服，何为则民服，孔子对曰，孔子对曰，举之错诸枉，举之错诸枉，则民服，则民服，举枉错诸之，举枉错诸之，则民不服，则民不服，季康子问，季康子问，使民敬忠以劝，使民敬忠以劝，如之何，如之何，子曰，子曰，民之以庄则敬，民之以庄则敬，孝慈则忠，孝慈则忠，举善而教不能则劝，举善而教不能则劝，或谓孔子曰，或谓孔子曰，子奚不为政，子奚不为政，子曰，子曰，孰云孝乎，孰云孝乎，为孝有余兄弟，为孝有余兄弟，是与有政，是与有政，是以为政，是以为政，奚其为为政，奚其为为政，子曰，子曰，人而无信，人而无信，不知其可也，不知其可也，大居无宁，大居无宁，小居无怨，小居无怨，其何以行之哉，其何以行之哉，子张问，子张问，时事可知也，时事可知也，子曰，子曰，殷殷于下礼，殷殷于下礼，所损益可知也，所损益可知也，周殷于殷礼，周殷于殷礼，所损益可知也，所损益可知也，其祸济周者，其祸济周者，虽博士可知也，虽博士可知也，子曰，子曰，非其鬼而祭之，非其鬼而祭